哎，美女你好，就是我看你钓这个鱼啊，感觉不怎么会哎，你要不我教你2招，很有可能就上岸，还有可能潘老板哦。啥子2招？哎，你怕是在开玩笑哦？哎，真的你不相信啊，这个美女。兄弟，你怕是想来打飞呗哟？在我这儿没听到哪个说2招都可以来上岸螃我的。哎，你这个要不我你还不相信？你这个我也是个钓鱼人，我看到这些我心里痒得很。要不美女试一下？要不是玩笑，不相信啊？来，我给你看一下，我们真的是钓这种鱼的。什么嘛？我给你看一下吧。哦哟，你看，这鱼有点大哟。对呀，全是大鱼，你看嘛这些。哎呀，是吧那你试一下吧。试一下哈。啊，那行，那我可以试一下。他说这位试一下。兄弟，你要钓你都给我去缴费。你这个你又不是老板，你这个我钓他的也没事啊，是不是啊？他是老板。啊？他是老板。你是老板了？看不出来嗦。那以前都不是老板了，怎么现在是你是老板了？前面台转给我了的嘛。我转给你了，我差不多1年多来的没来钓，老板都不知道是谁了。那就行嘛，现在怎么收费啊？400块，4个小时。400。对。你这个老板比上个老板都还有这个，你这个400。400我给回80块条的嘛。回80啊？哦，那就行嘛，那我钓一下嘛。哎呀，算了，我来教嘛，我来教。啊？我来教，这张耍还是照顾他生意。照顾他生意啊？你还真的相信他呀？反正哎呀，你把我喊起来，我还不照顾你生意哦，是不是嘛？算了，我不收你的，我收他的。那行，也一样的。你这个400哈。400哈。要不你也去看一下？算了，吹牛皮的钓有那么多，不多的一个。那行吧，我也试一下吧，走吧。美女，你看啊，你看我们钓这个鱼，就不用那种连用料，就只用这个，什么鱼都钓，直接开一包4斤的啊。这个水比1比1啊，70个5分钟就搞定啊。今天就带你2招，真的是2招。这个饵料吸都没有阴性就搞定了，1包。今天我目标嘛，1包钓10条，它是5条回本哈，5条就是400哈，10条，细看。而且它这个鱼我有好久没来了，我听他们说味道稍微要开大一点点。这个是3体的一个水库，这个水看到没有，像是石头缝里流出来的那种水啊，味道稍微加大一点点啊。今天我们就4号加个3盖啊，好，果园3盖啊，相不相信2招？现在不相信。现在不相信，好嘛，那就用实力证明一切哈。看到没有，这个呢是怎么去钓啊？今天我选择了鱼竿，前期7米2，然后主线用到6.0，子线4.0，浮漂用个3.5扣。今天就双竿去打浮，它这个鱼哎带的有点浅处啊，这个地方我钓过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大头，前期就不用飞铅，直接搂它，搂水皮，抽。那个你看嘛，我说他吹牛嘛，刚钓的时候他没上鱼。你是哈？来，我哟。哪个骗你？我说了2招就2招，不急啊，等会儿看成果。老板，你不要给我在这里打岔哟。确实是我见的第一个又吹牛皮，脸皮又厚的。哎，好，你说的是就是啊。好，来，现在直接下底啊。你看啊，老板说我们不是半个小时还没钓到吗？我自己已经够了。现在我们直接钓底，因为开始前期打浮，不管能不能钓到鱼，就跟后期做铺垫了，就相对于底下做了窝了过后，就直接去钓底，知道吧？我今天钓底就选择了个6克漂，调了个8、9目，下个捏饵料啊，不要捏得太紧了，稍微软一点饵料就下个钓，钩距可以大可以小啊，问题都不是很大啊。现在开始钓鱼了啊。是不是？硬扛！哎呀，这个有，这个刺激哈，让都不要让他一下。
我的妈！可以哈，这个吃不刺激啊？来，你要不要感受一下？我逮不住。啊，逮不住啊！你就是要钓这种啊！来试一下，来，过来，用力，掉下去了怎么办？不会，用力，拿高一点，手刷高一点，对，硬把啊，把不住的叫我帮你。抄起，我来抄鱼，来，好，对，我的乖，这个鱼力气大得很，深一点那就更牛皮。哇，这个大，来，你看，来啊，哇，来。太大了！你看你在那钓半天都钓不好，这个那不是下去的猛狂拔哈！来，这条好大呀，我提不起来，来我来拍一个啊！哎，对了，来你那两个实际一下嘛，这个鱼大，看你拉不拉得动啊？拉不动我带你啊！双手啊，用力啊！大！哎，在一块儿用力！你得要不得呀？我给漂一黑了打呀，重新来，我给抛个儿。这个用力太轻了，快！往后面坐点儿，对，坐远点儿，手坐远点儿，对，用力一样哦，左手往上面提，听没？大，对。快，对，压住脚，哎，对，这个鱼大了，我的压，我拉不住，压下来，往下压，好，还是猛，好，松，对，好，稳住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这个力气大，对，哎，可以了，这个鱼你把不住啊，拉不住啊。知道这个厉害了哈，这个出来了，可以拉高一点了，对。好，可以了。来，哦，这么大鱼，难怪你把不住。来，给我倒过来一下，对。OK， 哎。厉害，可以，这条鱼你自己钓上来的啊！我的乖，我把不住！哇，全是大的哈，全是鲫，我的乖，哦，好起来了，来，快来，钓不钓？我都把不住，你能不能把住？没力气了，没力气啊！你看着都没力气，你这个说的，我的妈！我的乖，我这个大，我这个好大！哇，硬扛啊！这个硬扛，哇！来，过来，又来抄，松。哇！兄弟们，看我们这个直线7号啊，只是7号啊，硬扛啊！哇，你看，那这个鱼太大了，我也不给你入户，行吧？你刚刚看到的，记了啊，一条啊。哇，这么长1米了！哎呀，算了，别伤了啊！妹妹，你看到没有？我们钓这种鱼就是上这个饵，看到没有？上一个，如果有鲢鳙也可以钓鲢鳙，看到没有？都可以钓啊，青鱼也可以钓，不怕的啊。你在这看啥？他不相信的哈，你让他悄悄来看。你看看，
哎呀，全是大家伙了，现在啊，你跑得路。我太难了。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我的哥哥！哎，哎，你跑啊！来吧。等一下啊，阿稳啊，对手可以抓高一点，知道手抓高一点噻，对。好多条，9条，9条，好，9条哈。那怎么算呢？你说了算嘛？今天，哎，要不算了吧？算了呀。本来就是来照顾他生意嘛。那行嘛，没有就说算了。你搞得我都不好意思，我是真的不是你说的那个啥子大毁约那个，我就正儿八经的想钓鱼。我看到这个，你也知道，钓不到，我心里也是那种钓鱼人的本性，就想钓到鱼的那种感觉。算一下吧，看一下。让他轻轻的出去，让他自己的出去，轻轻的出去。对，好，没事了。还有一条鱼，然后那你钓会还是要推我噻？钓我推的嘛。哎，今天说了2招，只用了1招，是什么？还是这个小姐姐还是可以。人家说照顾你生意嘛，赚的钱也不要，我还是听人家小姐姐的啊，可以哈。今天那下一招呢？啊？下一招呢？下一招啊？今天1招就盘老板了，没有用到下一招啊，主要是不是？下一招是不是更牛啊？那肯定更牛啊！那下次你一定要教我哟。教你啊？那好吧，今天1招就够了啊！现在没有关注的朋友关注一下，下一招是不是更牛啊？